各位朋友，你们好，欢迎到居家的疑难解答。今天给大家讲一讲怎么修理冰箱漏水的问题。冰箱用了一段时间后，那么有时候会发现在地板上，怎么冒出水来了？那么正常情况下，这是绝对不会的。这是什么原因呢？那么90%以上的原因是漏水管堵了。我们打开冷冻室，后面的就蒸发器，蒸发器你看，下面这有个洞，看见吧？一片片的就蒸发器。那么我们的食物放进去的时候，总会有一点水汽，遇冷以后呢，那么就有点水汽在里面，然后在这蒸发器上面就容易产生那个结冰。然后在冰箱设计的时候，隔一段时间它会给这蒸发器加热一下，冰块融掉，那么新的水就从这个洞里流出去了。如果这个孔堵塞了，那么水就流不出去，就积在里面，然后冰箱再一启动的时候呢，它就成了冰了，冰越来越多，把这样蒸发器堵满了，然后蒸发器也就不工作了。不工作了呢，冰就化掉，成了水，就流出来了。所以嘛，这个要时常检查一下，这里面不能有结冰钢孔这些的，这孔千万不能堵了。我们先来看看冰箱的后面，把它打开。接水盘，水漏在这的时候，这风扇开一下，应该把水就自动蒸发掉了。这边就是出水管，冰箱的水漏到这边来了。我们先把它出水管打开，看，这是从这地方出来的，要把这管子给换掉了，就是这个管子。就这个，看到吗？换掉它。这个口子这边有一个鸭嘴一样的东西，把它拿下来。这就是白白的出水管，看见吗？这个已经堵掉了，彻底堵掉了。新的时候是没事的，都是旧的就不行了。我们现在换一整套新的上去。你看，这是过渡的帽。这个管子换上去应该就是没问题了。先把这个过渡帽装上去。这个旧的不用了，应该拆下来了。这是以前，这两个是以前的。把过渡帽接上去了，现在把这个管子也装上去，就这个黑管子，这头插在接水盘里，这就行了。所以这一定要插牢，不能掉下来，掉下来就麻烦了。好，弄好了，现在清理干净，就把这盖子再装回去。好，现在把这盖子放回去，就大功告成了。